福宝的花式吃播每天都有创新，这个姿势非常适合吃火箭笋，就是用脚把它架起来，就跟架着一个机关枪一样，所以就叫它是狙击手式吃播吧。好像大熊猫当中最忙的就是林岩了，林岩呢都是玩玩具，用玩具来整活，福宝呢就是全靠自己多才多艺了。看他吃竹子的时候，右手撕下一小块在吃，左手要把这根竹竿一直举着，而且这个竹子还挺重的，举起来的时候竹子是一直在摇晃着。左手举累了，又换到右手来举了，关键是举了老半天，最后他又不吃这根了，重新去拿了一根。所以这个单纯是在练臂力吗？就算是手里面不举一根竹子，脚也要勾一根。福宝的这个吃法就有一点像是军队打仗的时候粮草优先的感觉，随时都要有一个预备粮在，保持充足的后方补给。福宝不管吃什么，感觉都是在整活，吃竹叶的时候也好可爱呀。喜欢听八卦的小福宝，好像是听到游客在吵架吧。福宝的好奇心还是挺重的，这是咋的了呀？发生了什么事情？那我高低得去听一听，打听一下的。